那些年我妈不让买的笔你都买过几款？手环笔，跟我妈要了5块钱去买笔。回家我妈问我笔在哪呢，我说笔就戴在手上呢。一边是顶级蜜蜡手镯，一边是高级翡翠手镯，想写字的时候就取下来用，不用的时候就收起来戴在手上，2块钱一支，是不是很划算呢？我妈说你把笔芯拆下来看看，这么短，划算个毛球。还有啊，2块钱一支，你一共花了4块钱，那剩下的1块钱哪去了呢？梳子笔，我们老师说了，不仅要勤学习守纪律，还要注重仪容仪表，老师说的非常有道理，所以我立刻去小卖部买下这支很重要的笔。自从有了它，我的头发就变得临危不乱，随时随地只要掏出它，就能让你的秀发恢复美丽与自信。断血可疗，我们的美丽不能掉。法老笔最近入了一套新笔，我妈一看就怒了，整天不好好学习就知道买些乱七八糟的，这怎么就是乱七八糟的东西呢？上面这些人像都是埃及法老，虽然拿着它写字挺重的，可是你看它身上这些神秘的符号和线条，要是哪天成功识破了，我不就打开了财富的大门吗？我妈说白日梦做得真不错，就是晚上千万别拿出来研究，怪吓人的。工具笔，买了一支工具笔，我妈说看你暑假作业写的不多，笔倒是用了不少。我妈真是不懂我的良苦用心，这不是普通的笔，老板说笔的尾部可以触屏，你们说这6块钱的触屏效果还不错吧？打开笔的尾部就是一把螺丝刀，打开笔帽还有6个不同的替换螺丝刀头，有了它暑假就能帮我妈修理东西了。不过重点还是这个笔帽，它可以当手机支架用，一边写作业一边追剧，真的是太爽了。回形针笔，花2.5块买了3支回形针笔，长得真可爱，一点也不像笔。电视上说了，适当的休息才能更高效地完成工作，写作业写累了就拿出这个笔放松一下，把它们都拆卸下来再重新组装，你就可以获得不同形态的笔，还能像回形针一样一个一个地扣起来变成链条笔，连这么多年没学会的转笔我都轻松学会了。毛绒笔，花7块钱买了一支毛绒笔，摸起来非常丝滑，别看它长相猥琐，嘴巴还凸，脑袋捏起来相当解压，写完作业桌子满是橡皮屑，用它扫一扫瞬间就干净了。自从放暑假，我妈天天看我不顺眼，写完作业就拿着这笔给家里打扫一下灰尘，以为我妈回家会表扬我的，结果她叫了一下问我为什么家里到处都飘着毛屑。按摩笔，都说少年强则国强，所以我决定从现在开始养生，给自己买了2支按摩笔。这笔不仅有4种颜色，写字写累了还能按摩，特别是这个滚轮款，用来按摩手指很不错，按脖子按脸还能挠痒痒。为了表达我的孝心，还给我爸按了一遍，我爸说按得很好，下次别按了。玫瑰笔，我妈的生日就快到了，我要给她一个惊喜，送她一朵永远不凋谢的玫瑰花，虽然这花是木头雕刻的，但是闻起来真的花香四溢，我妈肯定会感动的。等我妈看腻了这花还能拿来写作业，等这笔写完了给他重新包装一下，等我爸生日还能送给他，又环保又实用，一个字